Hello， 蘑菇们好呀，欢迎收看卡芒电影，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卡。今天小卡带大家看一部美国版的画皮《森林恶鬼》 ，Come on baby！ 这部电影讲的是树妖穿人皮专吃被遗忘的小孩。电影一开始，妹子来给孩子做家教，来到屋子里，听到地下室有动静，就走了进去。先是看到这家人的合照，男主被划掉了眼睛，紧接着就看到女主正在啃自己的孩子。她在逃跑的时候，男主人却关上了地下室的门，门上有一个三角形的图案。镜头一转，男主阿本的爸爸和妈妈离婚，过暑假的时候就来到老爸这里帮忙。这天，邻居小明和妈妈花姐在森林里探险。花姐上厕所的功夫，小明溜达到一个树洞旁边，里边传来妈妈的声音：“过来呀，儿子，你过来呀！”喊着，树洞里还伸出一只黑爪子。就在小明吓得不知所措的时候，妈妈找了过来。再一看，树洞不见了。花姐开车在回家的路上撞死了一头鹿，于是就把鹿带了回去，准备尝尝野味。到了晚上，从这个野味里爬出一只怪物，看来野味不能乱吃。这边男主阿本听到楼上有动静，就出来查看，意外看到邻家花姐家地下室烂了个洞。当他看到对面的黑影时，被花姐老公大方脸给赶走了。阿本越想越觉得奇怪。第二天，他对着花姐儿子小明说：“如果看到家里有什么奇怪的事情，第一时间来告诉我。”小明还有一个弟弟，才几个月大。到了晚上，花姐从监控里听到小儿子哭了几声，就没动静了。他也没当回事儿，看看人家这父母心多大呀，那么点孩子就自己睡一个房间了。等等，孩子的后边竟然出现一只黑色的怪物，花姐当然没看到啦。当他再看监控的时候，发现摄像头没对准孩子。他走进房间，孩子不见了，只剩下了树杈子。然后从婴儿床下伸出一双黑爪子，撸走了花姐。这时喝得晕晕乎乎的阿本回来了，刚好看到花姐抱着小儿子走向了森林。他本想追上去，结果被爸爸拦住训斥了一顿。因为事先说好了晚上一起和未来后妈吃饭的，阿本却跑去了派对玩耍，回来还骂骂咧咧的，让人家听到。早上起来，花姐变得脏不拉几的，洗完澡还光不溜秋的站在过道上摆 pose。哎呀妈呀，辣我眼睛啦！看来是已经被妖怪附身了，这可把小明吓坏了，一溜烟藏在了阿本的家里。晚上阿本回到家，小明求他帮帮自己，他觉得妈妈太可怕了，不想跟妈妈走。刚说完，花姐就来门口要人了。即使在花姐恶狠狠的威胁下，他也坚持说小明不在自己家，今儿个我就准备跟你硬刚了。这时小明的爸爸大方脸下边回来了，小明听到爸爸的声音就跑了出来，尴尬不？小明在睡觉之前特地提醒爸爸说妈妈有点奇怪，好像变了个人。大方脸却不以为然。阿本由于不放心，就偷偷看邻居家的情况，结果看到了少儿不宜的画面，好开心有没有？第二天，阿本来到邻居家询问小明的情况，结果大方脸说自己根本没有孩子。那你失忆了，竟然不记得自己有孩子？碰一鼻子灰的阿本意外发现邻居家门口有一个像鹿头一样的三角形图案，他回家上网查了查，发现这个图案有一个传说故事。传说在森林里有一种生长在树洞里的怪物，叫做黑暗之母，长相极其恐怖，所以他会穿上人皮伪装成人的模样，然后控制人类的心智，让其忘记自己有孩子，专门以吃这些被遗忘的孩子为生。阿本还专门查了制服怪物指南，没想到这个怪物怕盐，导演真的是脑洞大开。别的怪物怕符咒、武器、糯米啥的，这个倒好，怕盐。阿本把这件事情告诉了好朋友小丽，并且经过观察，他发现花姐总出入地下室，他猜测里边肯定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小丽走的时候直接写了一张纸条塞进了邻居家的门缝里，而花姐此时正恶狠狠地盯着阿本。大方脸看到纸条上写着：“我知道你在地下室藏了什么。”男主也好奇，我藏了啥玩意儿，我咋不知道呢？这时花姐趴在他的耳朵上咬耳朵，不知道说了啥，反正大方脸从此变成了行尸走肉。怪物穿了花姐的皮肤，人一旦没有了生命体征，皮肤肯定会松弛、起褶皱，甚至是溃烂。看来得赶紧换一张人皮。阿本在房子的周围都撒上了盐。这时花姐豪横地走到他家门口，扔下一张纸条，扬长而去，警告他别做事。阿本趁他们不注意的时候，撬开了地下室的门，溜了进去。里面有一个鹿头，还有花姐一家的合影。大方脸的眼睛已经被划掉了。原来怪物只要把照片上人的眼睛划了一下，那个人就会忘记自己的孩子。阿本拿起电话报警，可这时候又看到了小丽家的合影，他赶紧给小丽打电话，注意啦，怪物要去抓你妹妹，我们有啊。很显然小丽已经忘了有个妹妹。等阿本赶到的时候，小丽妹妹已经被花姐带进森林，他追到森林树洞口，一把抓住了妹妹，结果不小心摔在石头上晕了过去。等他醒来的时候，树洞不见了。阿本回到家里，看到警察已经等在了门口，一进门就被爸爸训斥。原来花姐报警说他私闯民宅，而未来后妈跟他说话的时候，旁边的鲜花枯萎了，后妈也变了脸。这时的怪物已经钻进了后妈的身体里。
阿本抓起烟棍砸了过去，举起刀子准备杀了他。爸爸出现制止了他。被警察带走的时候，阿本一直跟老爸说，让他一定要去邻居地下室瞧一瞧看一看。万万没想到啊，警察也被怪物控制了心智，中途停车要淹死阿本。好在警犬狗机智的咬住了警察，警察稍稍恢复了心智，举枪就把自己给干死了。自杀的有点多余啊。老爸也觉得奇怪，就来到地下室一探究竟。进来就发现了花姐和老公的尸体，又发现了自己家的照片。这时怪物出现，一刀捅在了他的腰子上。哎呀呀呀呀，完犊子了，半年的枸杞白喝了。他打翻了桌子，点燃了地下室。阿本在关键时刻赶到，一枪打在后妈的皮囊上，救下了老爸。借机逃了出来，大火烧毁了一切，也包括阿本一家的照片。怪物的魔咒也跟着失效了。阿本这才想起来，自己竟然有一个可爱的大门牙弟弟。原来怪物从一开始就消除了阿本的记忆。小丽也想起了自己有个妹妹，他们两个一起来到森林树洞里救几个孩子。他先是在树洞周围撒上汽油和盐，绑了条绳子就进到了树洞里，里边有一堆堆的白骨。他成功的找到了幸存者弟弟和小丽妹妹，和怪物打了一会儿就爬了上来。关键时刻，老爸开车冲了过来，撞在怪物的身上。阿本一家人收拾行李准备离开这里，临走之前和小丽依依不舍的告别。小丽把自己头上的花戴在了阿本的头上，在路上阿本才发现那朵花是假的。怪物生病的花都会枯萎，难道现在的小丽已经是怪物了？而此时的小丽作为滑水教练，带着几个孩子来到了海中央，露出了得意的表情。那朵花似乎是对阿本的挑衅。怪物的事情还在继续，但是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美版的画皮和中国的对比少了一些柔情和浪漫，还是他们以往的暴力与血腥的手法，不过看上去还不错哦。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啦，关注小卡，下期有更好的作品等着你哦，我们不见不散，拜了个拜。